好棒，太美了。雪冰，凯文，要不戴个手套吧，妈妈给你拿个手套。好，凯文戴上小手套了。哇，看爸爸这效率好高啊。好棒。像个蛋糕，蛋糕下雪，下雪。雪毛茸茸的，真漂亮，像棉花。哇，天哪，全都掉到我的脚上，好冰啊！我穿个拖鞋，看我的脚，太凉了吧？哇，好爽啊！这点可能像，俩人抱走痛苦，两个小可爱啊，来了来了，哒哒哒哒，妈妈回来喽，开门，在外面玩完雪回来。现在我们开始涮火锅啦，这样凯文吃的好香啊。好吃。外边下雪。对，外边下雪，凯文刚才在院子里玩雪了。